出缕缕青丝之间啊。齐天磊，你坏！哎，你自己吹牛惹的祸，我连滚带爬的帮你过了关，你还说我坏？你怎么不坏了？叫我五酸水。那别的病你也装不像啊，生小娃娃的女人才五酸水呢。明白了，小喜你也坏才告诉我。我告诉你啊，这小喜不坏我也不坏，我又没有把小娃娃从你脚底心塞进去。你坏坏死了，你坏太寂寥，一起两人之俊俏，一阵相思空念你的妙，清风落嘴角，吹来愁绪红尘飘，一地思念纷飞。眉眼含羞涩，风卷薄裙带，星夜出逃，借月光皎皎，捕捉你的笑到天涯海角，君上夜色千万飘，和着思念捉你的笑到天涯海角，曲上夜色千万飘，和着思念熬熬出缕缕青丝之间绕，我要在今夜醉倒，伴月光皎皎，想念你的好一地东山摇。春风十里扬州路，名花倾国两生欢，我与玉壶妹妹也是得见佳人两生欢喜。柯少爷，柯少爷，三少爷和三少奶奶在那边练武呢。三少爷身体没病，他在练武。别打了，小姐，小姐饶了我吧，小姐，我再也不打了。我敢赌咒，如果我看花了眼，我不得好死。你什么意思？就让我看这个？千真万确，我刚才真的看见他们在练武。好了，冰爷。好了，这种事没必要赌咒这么严重。好了，小乔，这件事咱不想了。以后要是再遇到这种事，还是要跟我说，记住没有？好吧，好，下去吧。还敢不敢了？冰叶。